是真的。一开口就先自嘲，被视为民进党新生代战将的前副秘书长林非凡，过去选举点兵点将总少不了他。如今接受征召，挑战北市艰困选区，对战王宏威。我在华府访问的时候，他们都很关心台湾人要做出什么样的决定，我们要向世界发出的声音无比重要。林非凡对决国民党立委王宏威，瞬间把高度提升到国际层面。而面对敌手来势汹汹，王宏威语气酸溜溜。林非凡他真的可以给年轻人开一堂课，教年轻人如何第一个工作就可以领90,000。王宏威委员的这个风格一直都是以这个抹黑跟喷口水的方式，让大家感受到相对剥夺感的，恐怕是从议员跟立委的两份选举补助款。就领了2,580,000。林非凡披绿袍参战，一改过去4年幕僚时期的谨慎发言，这回火力全开，展现敢战能战本色，也让人想起2014年3·18太阳花学运那个大炮林非凡。这个成就属于全体参与这场运动的所有同学。林非凡2014年担任学运总指挥反服贸，王宏威则刚从新党跳到国民党。2018年，林非凡从英国伦敦政经学院毕业，加入民进党后，更以外交幕僚角色为台湾奋斗。去年前美国众议院议长佩洛西访台，中国对台军演，林非凡更投书《华盛顿邮报》，大声向国际喊话。而王宏威则把矛头对准蔡政府，大唱以美论。有多一席对台湾怀抱信心的声音，少一席操作恐惧的危言耸听。林非凡挑战蓝营艰困选区，不只要接棒吴怡农继续深耕基层，抛出进步价值，翻转蓝营选票，进军国会。三十六黄叶九侯采访 SNG 小组台北怎么的。